很夸张。我们呢现在呢准备要去基隆，我们就 Iron 租车，现在来到这个停车场了，发现那一台车根本不在停车场里面。沙岩，沙岩，他就是有帮你确认车辆的部分，前面使用者还没有回到站点还车。真的，谁有比我们更色呀？我们现在呢来到了另外一个租车场地，结果啊，车子不响了。谁能比我们更水？我也觉得，为什么这边变在这里？是怎样还不给我用？停放就是停，有分两种，一种是停放它固定的停车场，对。那个秘密景点，不知道有没有去过？那个叫做一个洞里面，石头的洞里面是一座庙。庙里面有一个五指山的形，景点的哦，景点的名字叫我查一下。你这样讲，熊熊问倒我。叫做先开出去的哦，先开。刚刚呢，我们经历了几番波折，租完 Irene 那个车，又有一个好心的大哥，他们介绍我一个很酷的地方。然后但我今天不见得会去那个地方，有没有？我今天显得格外轻松，因为我已经很久没有坐在副驾驶，因为我们今天的周一起他要来练车，而且这是他今天第一次开高速。为什么你的嘴唇在颤抖？不要紧张，不要紧张，不要怕。因为蛮多朋友呢都是有驾照的，然后但是司机开就是不太会开，但是挺稳的。周一起是我少数有驾照还可以的，是的，所以我今天要把它训练成一个车手。哇，我们终于到了基隆，周一起恭喜你成功开到基隆了。我也超级而且真的，我最近那个蓝，你看这还要爆发了，超爆大洞，超因为我那个快来，大概十号左右，你都几号？我已经走了，所以我这些应该快小了。而且现在我觉得长痘痘疤都好难受。我们刚到仁爱市场里面，然后结果我们刚排那个前面的，反正一家日式料理生鱼片，它要等大概二三十分钟，然后我们现在就来先来旁边吃那个。太极车，太极车我之前来就已经吃过蛮多次，就是我觉得便宜又蛮好吃的。对，我觉得而且现在都是用那种 QR code 点单，真的很方便。我们点一个泰式，然后猪肉饭，泰式酸辣河粉，然后最重点是我跟老板说香菜多一点，在手撕鸡跟一杯泰奶，这样总共才295，但是很便宜耶。不能发出声音。好像可以了。嗯，太好吃了吗？因为它的那个什么，它鸡胸肉很嫩，然后配上那些蔬菜还有那个调味是很清爽的。嗯，搬了，我要来搬来基隆。对，寿司店。你说好，现在马上过去。你呢？好，喂，好，马上过去。好，谢谢，拜拜。怎么会啦？我们怎么办？有一种尴尬，就是另外一间店已经打来给你了，所以你现在赶快马上吃完。我不会拍到你，我会笑完。你明明拍到我。大家，我们十分钟刻完了，蛮赶场的。我现在整个泰式还在我这个肚子里滚呢，肚子真的那个辣味。这就是一般的那个芦笋虾手卷，但我就是很想吃。没有，我再品尝一下。我个人觉得它花生有一点加到太多了，然后芦笋跟虾子的味道我真的吃不见，所以我刚刚吃下去的时候，我在思考
知道你这是什么味道，因为我刚刚吃下去就是只有吃到那粉的味道，然后它那个芦笋跟鲜虾都是很新鲜，很好吃的。人太多，我没办法尖叫。一小一小下去，那个鲑鱼的那个油直接散发在你嘴巴里面，然后那个鱼是完全非常嫩的，没有任何的腥，然后整个很肥美，知道吗？然后配上那个萝卜丝。然后我每次都很挑最边边，这边就是料最多。疯掉，疯掉。嗯。还多一个水果清甜味，然后加上它这个，它这个酱有点像芥末酱，蜂蜜芥末那一种，然后一个点缀，真的很赞。你是没吃过洛梨，所以你会觉得是怎么会是这个味道？周雨雪的感想就是吃完就是摸自己，你喜欢吗？不喜欢。还觉得很奇怪，不会奇怪，但是就没有鲑鱼的感觉。我们刚刚去仁爱市场了，吃完那个泰基车风奇，就是那两家店，然后反正仁爱市场就是有点像那种东门市场啊，或者是什么新湖市场啊等等，就是已经有改良过的那种菜市场，它是一楼就是很像就是传统的市场，但是它二楼它是有点类似像那种美食街，然后会有很多店家，位置通常都没有很大，不会像真的餐厅那么大，你可以就是在那边外带或内用，翻桌率流动率其实是蛮快，大家吃完就走。然后这就是基隆的日常，下雨。然后我们现在呢要去一家在火车站附近叫藤石滋味，卖甜甜圈多拿制的，它算是一个小店面，然后它基本上都是外带，就是只要打开你在 IG 或者是搜索基隆美食啊或什么都一定会有它，它好像就是东西就是小小的，然后它有很多的内馅，很赞，还有草莓口味的，还有你的草莓应该 ……Oh my god！ 你的草莓感觉就很看不到，看不见。它这个没有，它这个应该是有撒奶粉或者是糖粉。稍等一下，这是它的蛋沙拉。这个多少？忘记是15。然后我这个因为有加草莓跟现在会比较贵。没有加东西就是25。你那很像波士顿派上面旁边的那个粉，我可以问一下为什么会开心吗？开心吗？就口水的部分。第一，我觉得草莓的酸甜，然后搭配那个它里面加的那个奶油。你有认真吃它的面包体吗？可是玉琪可以先擦嘴巴吗？很赞，我就很喜欢这种比较松软的，因为我觉得像多，我不喜欢吃多拿汁。因为我个人是觉得多拿汁的咬下去的口感就是要软不软，然后要脆不脆，然后但是我比较喜欢吃传统的这种，你看咬下去它的面包体是很松软，然后但是又是有咬劲的，很好吃哎、欸。它的面包体真的好好吃啊、哦！而且它不管是常温的还是要冰到隔天的，最多就只能放到隔一天，就是两天时间，很好吃，就是可能。你吃完一个正餐，外带一个，你就可以当一个小点心在吃。面包体，然后又搭配它这个卡士达，很赞。哎、欸，你吃看我的，我不要吃你的。我那怎么了吗？我那怎么了吗？我突然很不想吃蛋沙拉，我先帮你拿着。你先吃吃看啊。
你要给他们一个评价。我要吃草莓，但是草莓是正常。你的面包比我更软，因为你是没有被冰过，可是我也是有冰过，是不是？那卡斯达，你在骄傲什么？不会很甜，不会很腻，调得很好，搭配那个草莓的酸甜，这间大家一定要来买，很好吃。我们现在来到正滨渔港附近，因为周一奇没有来过基隆，他也没有来过正滨渔港。现在可以这样直接讲人家名字。是我跟周一。重新来，重新来，再跟大家介绍一下，就是这一位呢，就是之前我们一起去那个飞牛牧场还有雄狮那两集影片出现的这位朋友，他呢，他是我的国中同学，然后本名叫周叉叉，但是他，我问他他的英文名字叫什么，他说他想要叫 Joanna。 不是，我想叫哦，不是幼稚园老师哦，对对，把我叫做 Joanna。 怎么各位观众，我说过今天影片就到这，我们下期见，拜拜。快没电了，拜拜。看镜头，不要给我看一幕。